哈哈哈哈！他是疯了吗？死到临头了还有心情大笑？哼，真是让我大开眼界呀！堂堂青云国沦落至此，不只是官员之间狼狈为奸，就连国主都串通官员谋杀大臣，真是为天下人所不齿。胆敢侮辱国主，将他就地正法！住手！林奇，你给朕一个说法。我给你说法，那有谁给死去的大臣说法？天下百姓也好，皇权也罢，不过蝼蚁而已。在我看来，需要给说法的是国主。国主要如何与苍天解释？如何与百姓解释？父皇，此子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侮辱皇权！蝼蚁，今天就让我这个蝼蚁来灭了他！退下！以你之见，朕该如何向天下苍生解释啊？杀该杀之人，杀心怀不轨之人，杀无情无义之人。那你说说，在场之人谁该杀？林奇，还不给国主赔罪？我何罪之有？国主，林奇太年轻，您别跟他一般见识。刚才的事情，他也是被迫防御，虽然有罪，但罪不至死，还请国主明鉴。放心，朕不会杀他。多谢国主。不过你杀人在先，等大典结束之后再找你算账。现在继续比赛。大家休息半个时辰，一会儿进入第3关，请前往宫外。选手准备进入第3关，凶险之极，有可能会丧命。你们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既然如此，大家就进去吧。哎呦，一会儿跟紧我。国主，如果他不能活着出来，那是他的命。哼，林奇，别白费力气了，这里就是你的埋骨之地。快救我！我不想死啊！这是魔族阵法，他们怎么懂得运用？白云长，受死吧！国主，求求您快终止比赛！林奇，够了！现在宣布结束，是不是太晚了？斩灭！林奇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也从未针对你。滚！你想杀我？哼，对于威胁我的人，你知道后果。如果我要杀你，会等到现在才出手吗？如果不想杀我，你为何还不走？该走的时候自然会走。倒是你，恐怕不是那么容易离开了。我的事不劳你操心了。林奇，你好大的胆子，杀了这么多人，还不束手就擒？你还可以更加丑陋一些吗？像跳梁小丑一样来回蹦的。林奇，你抗旨不遵，欺君罔上，这是大逆不道之罪，还不跪下伏法！国主，你真的要杀我吗？你真的要走这一步？这个还要问问你2个宝贝弟弟，是他们逼我走到这一步的。你杀了我2个侄子，如今又有我青云国这么多天才惨遭毒手，岂能放你离开？跟你比起来，我所杀的这些人都是该杀之人，而你们杀人只凭自己的一时喜怒。尚书府167口人一夜之间被人灭门谋害，我不相信你不知道。大胆！
今天我就大胆了，将你们的丑陋嘴脸告知天下，让你们所做的龌龊事大白于世间。让你们所做的龌龊事大白于世间。够了，林奇，这才刚刚开始而已，是你们挑起来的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陪你们玩下去。1年前，阿比列大人和刘春这个小人一起出海，回来之后被刘春这个卑鄙小人陷害，刘春参了他一本，再加上一个不辨黑白、昏庸无能的国主，导致尚书府数百人一夜之间无辜惨死。事情真是这样吗？我记得那天晚上有数百名黑衣人冲进尚书府，原来是国主授意的。他竟然联合了自己的臣子，害死了刚正不阿的阿比列大人，这天地间还有正道吗？大家还不知道吧？为了所谓的仇恨，堂堂亲王竟然派出武王高手入侵一重天，杀灭了数百万无辜百姓。在场也有不少从一重天上来的。半年之前大燕国的事情，想必很多人都记得。这就是2个小人要灭了一个小国，这是大燕国的公主。如果不是我回到一重天，何止100万人死亡，会有更多无辜的人死在这群小人的手里。林奇，你说够了没有？哼，被我说中了吗？是不是要杀人灭口了？哦对，这是你们一贯的做法，别人发现了你们的秘密，你们就要把对方灭口。父皇，就让儿臣杀了这个贼子。杀这个小子，何须皇子动手，我们就可以了。准奏。国主，不可呀！不必说了，今日他必须死。准备灵符，这是超越极品灵符的存在，不能让他们动用灵符。林奇，别白费力气了，你是逃不掉的。此子如果不死，他日必定是青云国的心腹大患。你们看到没有？他身上的杀意已经演变成了实质，此人绝对是一个杀伐果断之人。这小子不简单呐，不知道他还有没有后手。要是没有，恐怕他活不过今天了。哎呀，可惜了，这么好的后生，竟然要死于奸人之手啊！我们且看下去吧，不管今天哪一方获胜，能够看到如此精彩绝伦的大战，我都没有遗憾了。走。怎么可能？这林奇是被炸死了吗？这林奇是被炸死了吗？快追！吩咐下去，全城宵禁，任何人不得离开皇城。从这一刻起，只能进，不能出。国主，这是黑心雷。就在前日，有人闯入我府邸，也施展过黑心雷，救走了地牢中的人。黑心雷不是失传了，为何还会出现？属下一定尽快去查，将制造黑心雷的人查出来。国主，您还是回宫休息吧。贼子只要在皇城之中，很快就会被找到。张爱卿，你随我来。张爱卿，你说这是不是一个昏君啊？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国主也是凡人，纵然做错1、2件事，也情有可原。国主不必介怀，保重龙体才是。今日之事，是朕错了，听信他人谗言，做出了这辈子最错误的决定。唉，国主不必自责，事情已经发生，后悔已然无用，还不如想办法尽快补救。张爱卿，朕今天确实有些过分了，希望张爱卿可以给林奇传个话。
如果有可能，不妨坐下来好好谈谈。微臣尽量吧，恐怕经此一事，他谁也不会相信了，更不会来见臣。彩儿，燕儿，阿瑶，你们都醒醒！林大哥，我们这是死了吗？公子，我没事。我也没事。林大哥，这是哪里啊？朋友，你把我们带过来，不会只是想把我们关在此处吧？很好，出乎我的意料。我还以为你们醒了之后会大喊大叫，甚至来回冲撞。你们的定力很好。阁下别再装神弄鬼了，如果不想让我们见到，又何必抓我们过来呢？庆子怡，是你救我们出来的。林奇，你是不是很奇怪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还请你们说明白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急，我们慢慢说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为何要救我们几个出来？帮我们做一件事情。何事？很简单，帮我们取一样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到时候你自然就知道了，现在不方便透露。你是不是很好奇，我们是怎么将你们救出来？这里又是哪里？若你愿意说，自然会说出来；不愿意说，我们问了也是多余。这里，你已经不是第一次来了，难道一点印象都没有？这里是问天楼？没错，这里就是问天楼。我不明白，你们为何要得罪皇室救我出来？似乎我不值得你们这样做吧？